现在我们来介绍这一台1940年代的4则运算器。好，首先我们可以看加法，这里叫做输入栏，这里叫做结果栏。好，这个叫做归零器，这边也是归零器。这里是往前卷叫做加法，往后卷叫做减法。好，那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输入栏哦，我们输入一个25，我们把25往前卷，25往前卷哦。好，那它就拨进去。好，那25加35，好，我现在把它调到3跟5的刻度，答案是60。哦，但跑的不是，再加35，再加一次呢，95。好，那所以加法的意思就是一直往前卷。好，我现在来95加1、2、3、4、5。95加1、2、3、4、5，算看看，12440。好，这就是加法。减法呢，一样在输入栏输入数字哈，1、2、3、4、5。1、2、3、1、2、3、4、5。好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。12440减12345，又回到95哎。好，那我们再减个95，再减个25好了。95减25，好70。所以加法减法就马上教会了哈。再来算乘法，乘法就跟这里的计数器有关系的。乘法的意思就是某数连续相加，所以我现在一样用25。为什么用25呢？因为大家比较熟悉这个数字。好，先归零哈。好了，25来输入一次叫做25，输入2次叫做50，3次叫做75。好所以你看这里计数器开始跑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就是可以做乘法啦。25乘以3等于75。那25我要乘25怎么算？好，25乘以25就是要这样算。来，我们直接在10位数这一位打上1、2，这样就是25乘以23啦，答案是575。那我这里再加2次，1、2，好，2525，答案就是625。来，不信计算机算一下就知道了。好，再来我们来算一下，如果要乘125要怎么办？很简单啦，答案25乘以125等于3125。那我说我要乘以随便哈，25乘以3125，答案是78125。我不相信你用计算机算一下。好，所以这就是乘法。那至于除法呢，有点难我用这一台计算机也是可以算，但是我的电池快没电了。你可以看我之前的录影。好，今天先录到这里，拜拜。